你有没有想过，一段历史要怎么才能被记住？特别是那种关于生存、牺牲，甚至是一个国家诞生的故事。今天咱们就来聊一个特别有意思的话题：怎么用石头和混凝土去讲述这么一个宏大的故事。我们会一起去看看一段著名的历史征程到底是如何被建筑所铭记、塑造，甚至是彻底改写的。好，咱们就从一个听起来有点矛盾的问题开始。你要怎么为一场本质上是军事大撤退的事件去建一座充满英雄主义和胜利感的纪念碑呢？这是不是有点奇怪？但恰恰是这个谜题，就是我们今天要去解开的关键。首先我们要搞清楚的是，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儿？一场无比残酷的军事行动是如何一步一步被凝固成石头，最后变成一个国家的建国神话的？在这个过程里，建筑扮演的角色可以说是无可替代的。那么，长征到底是什么？从历史上看，它就是一次为了活下去而进行的一次充满艰难险阻的战略转移。但是在文化意义上，它早就不是单纯的一个历史事件了，而是成了一个关于毅力、牺牲和最终胜利的国家级共识。历史事实和国家神话之间的这种张力，也正是我们今天讨论的重点。你看这组数字，真的可以说是触目惊心。出发的时候浩浩荡荡86000人，等走到终点只剩下了大概8000人，这个落差太大了。它非常直观地告诉我们这段路到底有多残酷。请你一定记住这个数字，因为它是我们理解后面所有那些纪念建筑背后情感重要的一把钥匙。好了，背景咱们了解了，那现在就让我们顺着这条由一座座纪念碑铺成的道路，回到这个传奇开始的地方，去看看记忆最初是怎么样被塑造的。我们这趟建筑之旅主要就分3站：起点、征途和终点。好，咱们现在就从故事开始的地方出发。你瞧，这就是建筑的力量。一个本来代表着失败和被迫撤退的地方，通过那些宏伟的纪念碑，一下子就被重新定义了，变成了一个充满希望和决心的英雄故事的开端。建筑在这里可以说就是彻底重构了历史的语境。好，离开起点，我们现在就进入了这段征途中最艰难的部分，也就是所谓的熔炉。在这里，我们会看到建筑是如何去纪念那些我们今天难以想象的斗争和牺牲的。没错，我们的旅程来到了中间这个最关键的部分——征途。这里是整个故事英雄色彩最浓的地方，当然了，也是建筑叙事的重中之重。读到这样的文字，你是不是一下子就感觉到了那种真实、原始的艰辛？这不再是冰冷的数字了，而是无数个活生生的人，他们亲身经历的痛苦和坚持。正是这些个人故事，才构成了长征传奇的血肉。看到这个强烈的对比了吗？曾经是充满痛苦和挣扎的真实地点，如今呢，矗立着一座宏伟的现代纪念碑。这种视觉上的巨大反差，它的目的就是要把苦难转化为荣耀。这也完美地展示了建筑是如何成为记忆的放大器的。咱们来试着解读一下这些建筑的语言。你看，这里面每一个设计都不是随随便便的。比如那高耸入云的塔身指向天空，就是在说我们最终胜利了。而那些红色的花岗岩，其实是在无声地诉说着战士们的鲜血和牺牲。从雕塑的姿态到广场的大小，所有的一切都在共同讲述一个从牺牲走向胜利的宏大故事。走过了最艰难的道路，我们总算是快到终点了。你会发现，到了这里，建筑讲故事的风格也开始发生一些微妙的变化。我们的建筑之旅来到了最后一站，终点。长征在这里结束了，但一个新的时代正要从这里开始。那么这里的建筑又是怎么承载这段历史的呢？你会发现，这里的建筑感觉完全不一样了。那些表现激烈斗争的宏伟雕塑变少了，取而代之的是对旧址的保护和保存。建筑的语言从奋斗的史诗转变成了神圣的曲源，它在强调这里是革命的摇篮，充满了历史的庄严感。好啦，
我们沿着这条物理路线上的建筑走了一遍。现在咱们往后退一步，从一个更宏观的视角来想一个问题：费这么大劲儿建造所有这些纪念碑，最终的目的到底是什么？所以你看，关键点就在这儿。这些建筑的目的不仅仅是为了纪念过去，更重要的是在塑造现在和未来。他们通过创造一个大家共享的英雄故事来加强国家的认同感，并且把一段具体的历史变成一种强大的意识形态。这也解释了为什么需要投入这么巨大的资源来反复讲述这个故事。最后呢，我想留下一个开放性的问题给大家。当一种记忆被如此精心的挑选、塑造，并最终砌入坚固的石头里，成为永恒的时候，我们也不禁要问，在这座宏伟纪念碑的阴影里，又有哪些故事、哪些声音被无声的遗忘了呢？